军校学员，毕业季即将来临，这里有你的回忆吗？我们曾经一起训练，也曾经一起摸爬滚打，我们一起翻山越岭，也曾经一夜行军百里。这首《战友》还记得吗？不知道已经听了多少遍，每一次听都有不一样的感受。如今军校的毕业季即将来临，翻开尘封多年的日记，回忆考入军校以来的点点滴滴，你的心里比吃的蜜还甜，你笑得比花儿还要灿烂，你知道自己的肩上又多了一份使命和担当。那新训的日子纵然充满苦和累，却盛满了军旅生涯的双脚磨出一个个血泡，凌晨时分困意和寒冷袭来，这些都未减缓你的步伐，它让你的手伤痕累累，也让你的掌心坚强厚实。那满是厚茧的手记录着青春奋斗的痕迹，虽说不上是山珍海味，却时常馋得你肚子咕咕叫，因为它消除了你训练时的疲惫和劳累。